心理学评论集第3卷，1946年5月4日，机械联想的研究，素质的改变取决于对自己的内在工作。没有内在的工作，没有人能改变他的素质，因为除非他能将自己从素质层次中分离出来，否则他不能改变，而所有的分离都依赖于对自己素质的观察。例如，科学不能改变人类素质的层次或你自己素质的层次。科学是与研究外在世界有关的外在事物，但自我观察是内在研究的问题，是对自己的研究。最近我们一直在谈论关于自己的虚假个性的研究，关于想象我的研究。上次我们谈到了关于自己的态度和缓冲的研究。今天晚上我要谈谈关于自己的联想的研究。我们所有人都有大量的纯机械的联想，他们以不同的错误方式连接猪中心。这些联想属于我们的后天获得的心理，也属于我们的个性。我们可以想象，这些联想是由一个网络组成的，它覆盖在猪中心之上，并以不同的方式将它们连接起来。然后，每当一个联想链在某一点被触动时，刺激就会使整个联想链变得活跃起来。在联想的研究中，最好从理智中心开始。如果你让某种思想进入你的心灵，它会在情感中心和所有其他中心响起 ring up， 从而自动产生某种情感、某种运动和某种欲望。这一切都属于我们的机械性。通过自我观察的自我研究的主要目标就是观察我们的机器。人们花了很长时间才意识到，他们以为的自己实际上是一台机器。工作在于脱离这台机器。习惯性的联想链构成这台机器非常强大的部分。如果你已经达到了某种程度的自我观察，这意味着同时你有一定的能力看到你的机器，那么你就能够研究猪中心之间的联想路径，也就是说，一件事是如何自动地想起 ring up 另一件事的。我们身上的猪中心被这些联想错误地连接在一起。我说过，应该开始通过观察来研究联想是如何自动运作的，一个想法是如何想起整个联想链并产生一定的结果。也可以从运动中心研究联想，例如你开始快速不耐烦地走路，刹那间一大堆情感和想法自动地呈现出来。联想机器可以从理智方面研究，也可以从运动方面研究。例如，以某种姿势坐着会自动唤起某种联想，这种联想会影响情感中心和理智中心，也就是说，你的情感、你的心情和你的思路。如果你记住，你的中心不是自由的，也不是以正确方式工作，这部分是由于你所获得的机械联想。如果你有一定程度的自我观察，你会经常偷偷地为自己感到有趣，因为你会注意到一些偶然唤起的联想链是如何想抓住你，并使你认同。如果你能注意到这一点，你会发现一段时间后，这些自动联想链失去了它们对你的控制。这意味着你真的变得不像你开始对自己工作之前的机器了。如前所述，联想形成了一个网络环绕猪中心，这个网络是从小就逐渐获得的。结果，猪中心无法正常工作，即它们不能做自己的工作。因此，来自外在世界的印象不可能落在正确的位置，它们与本不应该有联系的事物联系起来。当你开始在某种程度上意识到你是机械的，你被束缚在一台机器上，而这台机器根本不是你自己，你将能够看到你的生活是如何被它的自动联想所控制的。你们已经在很小程度上与你们所认为的自己分离，这已经是对你自己内在工作的一大进步。这也是朝向记得自己的一步，因为正如你们所知，记得自己的重大意义的最初体验在于意识到人的机械性。你不是你的机器，而是别的东西。你不需要以你一贯的方式看待一切，因为你是别的东西。但是意识到一个人不是他的机械性，不是他的虚假个性，不是他的想象我，不是他的消极态度，不是他的固有联想，这种领悟总是伴随着一种痛苦的感觉，或者正如吴先生曾经说过的一种酸酸的感觉。有一次他说，很少有人能忍受这种对自己的痛苦或酸楚，所以宁愿落回他们一直以来的状态。与此同时，我要补充说，这种痛苦或酸楚的感觉也伴随着一种自由的感觉，一种对自己一直是这些机械的奴隶而感到惊奇的感觉，而这些机械被自己想象成是真正的自我。当你的心灵中有新的思想，工作所铺设的新的思维方式，你就开始摆脱从理智中心开始的机械联想。这些新思想，这些工作交给我们的新理念，开始给我们一种新的思维方式，一个新的心灵。如果有足够的时间，这个新心灵最终可以在猪中心之间建立正确的联系。我看不出，如果没有一套全新的思想和理念，并最终没有一种新的理解，如何可能打破机械联想？生活把机器连接错了，它让人们选择政治立场、宗教立场，但是工作的影响在人身上产生了新的联想，全新的联系。工作是要让我们以一种新的方式思考，这意味着我们立刻不能以旧的方式思考。如果我们不能以旧的方式思考，那么许多机械联想链就会被打破。现在做一些关于机械联想链的观察是很有趣的。如果你们中有人能给出一些你在自己身上注意到的关于纯粹机械联想的实际观察，我将很高兴。1946年5月4日结束。